相信一切有尽头，相聚离开都有时候。
彩增色，有时发生在这天。You kiss me so sweetly。欢迎大家收睇 True Cup， 亦都欢迎晒今集我哋嘅三位嘉宾，包括咗有嘉欣九八九六，欢迎晒 Moon Tan， 欢迎晒 Kiri T。喂，啱啱听过个 Melody 正唔正先？头先即系我哋呢个 Melody 咧个主题咧，就是叫做 Sweet Love 嘅。呢個 Sweet Love 嘅主題對於我嚟講都好陌生㗎啦，因為都年紀大啦開始。我諗今日揾你三個係即係俾翻啲愛我嘅。咁頭先揀呢三首歌個特別原因係邊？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紅豆，我覺得係因為我覺得每個人都會覺得自己的愛情係好凄美嘅，最激烈嘅。咁呢首歌就有帶呢種凄美同激烈喺入邊。即係一定要凄美先係一種愛情嘅感受，對你嚟講。都唔一定嘅，但係我會想我嘅愛情有凄美嘅感覺。OK，Moon Tan咧？我自己私心揀 Sweetly， 因為我自己唱過之後，我唱完都好中意呢首歌咯。我覺得都好啱佢哋唱，所以我就揀咗呢首。哦，同埋愛情除了好凄美之外，即係嗰個甜蜜都好重要。係 ，GVT 咧，我揀In Love in the Morning， 因為有份做嘅呢隻歌。中意食熱香餅啊！係啊，同埋雖然呢個唔關愛情事，但係因為我每一朝早起身，擘大眼就見到我只狗，係，咁我就覺得就係嗰個 Love in the Morning 就係咁。一個係凄美，一個係好 sweet， 一個係同狗有關嘅，大家嘅愛情觀念都幾唔同。咁嚟緊三位有啲乜嘢可以俾你哋嘅歌迷期待下嘅 project？在這一年呢，我就會搞我自己的 show。 哇，那就相當之開心了。滿聽呢，接下來今年希望可以自己 take in charge 多些東西，可能試試自己拍 MV， 還有都想有機會今年可以去海外表演。那大家都要繼續期待啦。那 Kiri T 呢？我今年就會出碟，今次是真的。我之前成日都話出 EP， 但係就喺度 procrastinate， 所以但係今次真係差唔多了。真嘅啦，係啊，你對住鏡頭講一次，嚟一二三 ，Kiri T 今年會出碟，大家記住咯，應承大家，到時記得支持啦。好，咁我哋傾住咁多先，我哋轉個頭繼續 Chill Club。
共住若太挤，房屋供应问题，无人愿揭穿感情已逝。为何在你心分不到一个位？我占地其实已是相当细，留住你一个。公布2024年第十一周超级推介榜十首上榜作品啊！第十位新上榜，邓小巧《白发齐眉》。当一对情侣打算长相厮守，他哋会以婚姻去印证彼此嘅爱；但当一对夫妻感情变淡，当初嘅种种誓言转眼就变成过眼云烟。第九位，上个星期第五位，今周下跌四级，冯允谦 featuring Mark 邱彦彤 All That I Want。第八位，上个星期第二位，今周下跌六级，张敬轩青春告别式。第七位，上个星期第四位，今周下跌三级，洪家豪黑玻璃。第六位，新上榜 Anson Low 卢汉廷 My Life。今次教主继续行型格路线，用有力的舞步和直白的 rap 词提醒大家要相信自己，好好感受活着的感觉。来到第五位，上个星期第八位，今周上升三级， Cloud 云浩影回忆半分钟。第四位，上个星期第十位，今周上升六级，姜涛黑月。Number three， 上个星期第九位，今周上升六级，雷同已有，说走就走。Number two， 上个星期第七位，今周上升五级，林家谦冇答案。Number one 啊，上个星期第六位，今周上升五级 ，Mira Rocket Stars， 恭喜晒 Mira。Hello， 大家好，我哋系。Mira， 好開心超級頒咗呢個冠軍歌俾我哋。首先要多謝超級啦，多謝中意呢首歌嘅樂迷同觀眾。然後多謝作曲人 Y 少，多謝填詞人 T-Rex 同埋監製 Ever， 多謝大家中意 Rock Star， 我哋繼續努力。選手歷練到呼聲再度
等牌才回报，谁人传达此热度，一路在突破限度，就用逗号突破问号，生命为突破订造。 Yeah, yeah, now I get it。 幻象在后视幻象里面，结段莫谈自问美智，既要探索在眼看新高点，任美光斗闪，未化开焦点，无似如火箭十二。 Tonight we go rock rock rock, gotta make itFrom the bottom, now we're hot, hot, hot. This is my show. 正現在宇宙浩瀚。 No rules, no rules, no rules. You know, 不甘於安坐，不只得掌座，星際不見我。 As though, Cortez, 40, Nihil, Diffy, Chile.Veni, Viti, Vici. Call me rockstar or rocket, cause I speed up to the target. Yeah, we work it, so we make it right. 内在力量日夜再重现，流着力未用尽意志，也要投射在眼看新高点。划过于天边，无法可遮掩，抬头目击这盛世。Today we go rock, rock, rockStart from the bottom, now we're hot, hot, hot. This is my show. 直面着宇宙浩瀚。 No rules, no rules, no rules. You know, 不甘于安坐，不只得掌座，星际不见我。 Won't stop, we won't stop. 步步去揣摩。幻道增加我的厚度，路上总是长路，从来无短路，指定伟大航道，定义未高无改写宇宙上诉。 Rock rock rock, make me some noise. Rock rock rock, now I'm flying high.到嚟超級，今日嚟自台灣嘅樂團 Crispy 吹樂團，歡迎你們！大家好，我們是 Crispy 吹樂團 Whisky P， 我是丁丁，嗨，歡迎兩位。咁我知道咧，你哋係由 Busker 出身啦，再推出咗唔同嘅作品啦，之後咧更加獲得咗金曲獎嘅最佳演唱組合獎。我想問一下啦，經歷咗咁多嘢，而家做音樂嘅心情同當初有冇分別咧？哇，我覺得其實雖然說走了很長很長一段路，但是最核心的。应该说很幸运的，我觉得我们最核心相信的事情没有被改变。对，就从我们一开始可能在街头、在学校，然后到现在就站上很多很多的舞台，然后甚至得了金曲奖，就是传递爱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好像一直没有改变，只是用不同的方式、更成熟，然后更多元的方式来呈现爱这件事情。没有错。咁我都知道啦，你哋推出咗好多唔同嘅作品啦，好多人咧都话好有共鸣感噶。Skippy 咧，你都讲过话好嘅创作系会好痛嘅，可唔可以同大家讲下点解咧？同埋平时。是怎样在生活当中找到这些灵感和故事的？我觉得创作其实是一个非常私密也是蛮赤裸的事情，就是写歌的时候其实都是在往自己内心挖，然后譬如说如果我在讨论自己跟自己的爱，那我就要找出自己跟自己哪里爱自己哪里不爱自己，然后怎么去克服这件事情，然后这东西其实过程是非常辛苦的，把它画成文字这件事情是非常辛苦，那有时候会无法传达，或者是没有办法把全部的
自己都交出去的时候，就会一直在一个拉扯当中，所以创作其实是一件辛苦的事情。但是跟观众有这样的连接，最后就会觉得非常非常幸福。对，爱是我们必经的辛苦，辛苦的幸福，辛苦的幸福。对，都好想问一下啦，点解咧你哋会选择香港作为首站去开演唱会嘅咧？同埋心情又系如何呢？今年来香港的时候是当魏如萱的开场嘉宾，对，然后在那个时候就感受到香港的热情，然后台下人喊说快办专场，然后我们就马上就来了，然后就来了，就来了，对，非常的开心，非常开心，谢谢你们，那现在的时间就交给你们了，好，好，是时候将个时间交给 Crispy 吹乐团演出他们的歌曲了。时间在身上的压痕，让我们成了要皱褶的大人，期待终究还是擦身，日子却自顾自的在发生，凉掉的饭菜陪着凉掉的心，倒掉青春也倒掉了你，潮湿的空气一样潮湿的身体，你悲伤悲伤悲伤，在该受伤的时候受伤，不管灵魂变成什么形状，你还是你啊，你悲伤悲伤悲伤，在该爱上的时候爱上，不管笑容变成什么模样，你还是你啊，这样也好，偶尔吃顿饭，人挤人拍照，你爱的人一切都好，那就好，那就好，你还在用力对抗这个世界，不问对错或公不公平，你还在那喜欢青春的顶楼。
喜欢很自由，想享有一瞬间，什么烦恼都没有。好险，这个坏掉的世界里有你抓紧我。相爱就是说了一百次对不起，长大就是听了一万次没关系，多少的泪水都没办法把我变成你。如果说这一生有一件事最幸运，就是赌中一分之一的几率遇见你。我还是我自己，但是没关系，因为我爱你。我喜欢就是说了一百次对不起，长大就是听了一万次没关系，多少的泪水都没办法把我变成你。如果说这一生有一件事最幸运，就是赌中一分之一的几率遇见你。我还是繼續翻到嚟超級，喺我身邊嘅仲有三位啦。我知道今日其實 Kitty 啦，都帶咗你哋新歌上嚟嘅，不如介紹一下 Kitty 先啦。我今日帶咗我嘅新歌未出嘅，係叫做至少做一件離譜的事。係點解咁離譜啊？因為呢隻歌係同我以前嘅歌嘅曲風係非常之不同，係180度轉變嘅不同。平時嘅歌就係偏向 chill 啲啦，係啊。咁呢一首你會點樣形容咧？係非常之係喺我嘅 comfort zone 以外嘅，所以就啲離譜的事就要至少做一次啦。咁我哋會好期待你繼續做多啲離譜嘅嘢㗎，即係試多啲唔同嘅曲風。轉過頭三位都一齊合唱咧，就係 I Hate You Owe Me Money 啦。呢首歌就係 Kitty 啦，同埋 Moon Chan 都有份參與呢個作曲同埋填詞啦。當初呢首歌嘅概念點嚟嘅咧？呢首歌咧就係 Kiri 啱啱入公司第一首英文歌啦，就係叫
You owe me money。哇，對住大家講真係好邪惡，好邪惡。係咁，我喺同期就出咗 I Hate You 啦，就覺得呢兩首歌好夾，所以就將呢兩首歌加埋 remix 咗一齊。咁關你咩事？你又即係又 hate 又因為我都有俾人 owe money 嘅經驗。哦，有人爭你錢，冇錯。使唔使順便追翻？希望你有錢嘅時候快啲還翻俾我啦。好啦，咁啊，聽完佢哋三個啲歌就好還錢啦。聽歌。你有邪惡，有頹廢，有神花，但可愛。穿甲後的生化衣，在旁邊仍有害。我话无悔就无悔，毒苹果亦照在。时代太坏，若再等，怕我已不在。将潘多拉盒子的盖慢慢揭开，礼物再坏也是礼物，胜过永不拆开。是场恶梦，我仍然拣你。纸都没用，尽情失控，离谱的美丽世人永不懂，评论太多。如果想快乐，别稀罕赞同，能跟你在荆棘中抱拥，就算伤根本不痛。时间已情过就冰冷，收到账单现在讲，目前只求灿烂。你若然怕，就陪我用情歌再壮胆。谈情从来没有怕，不必管只挥盼。是场恶梦，我仍然。Don't you know?
tricked me into thinking I was wrong. It's okay now.同埋嘉欣九八九六，仲要俾多啲掌聲我哋 Chuka Band，Thank you so much。喂，歌就聽完啦，記得還錢俾嘉欣啊。That's all we have for tonight。拜拜。